近日，王一博宣布成为妙可兰多的品牌代言人，这一消息在互联网上引起了极大的关注。妙可兰多这个大家熟知的奶酪棒品牌，如今有了王一博明星光环的加持，让人不禁感叹覆盖变奶盖可谓是一大惊喜转变。代言人王一博官宣前的预热活动更是被妙可兰多玩出了花，从绿色元素到神秘的85数字，再到滑板的潮流标志，每一个细节都透露出品牌的用心和创意。如此诚意满满的预热方式，无疑让人对正式的代言发布充满期待。王一博堪称是娱乐圈的潜能王，无论是舞蹈、演戏、唱歌还是赛车，他都能驾驭得游刃有余，而商业价值更是高得让人望其项背。此次王一博跨界代言奶制品，无疑是一次跨星系的尝试。作为当下炙手可热的流量明星，王一博的影响力不容小觑，他的一举一动都能引起粉丝和媒体的广泛关注，这无疑为妙可兰多带来了巨大的曝光度和关注度。与此同时，王一博的形象健康阳光，与妙可兰多的品牌形象不谋而合，这使得双方的合作更具说服力和吸引力。一直以来，妙可兰多始终致力于打造健康美味的奶制品，它的产品不仅营养丰富，而且口感极佳，深受消费者的喜爱。而王一博的加入更是为妙可兰多增添了一份年轻时尚的气息。妙可兰多不仅仅是一个品牌，它是中国奶酪产业的龙头老大，是国内唯一一家以奶酪为核心的 A 股上市公司。近年来，其凭借卓越的品质和创新的产品理念，赢得了无数赞誉和荣誉，成为了行业的标杆。选择王一博作为代言人，不仅是因为他的高人气和广泛的影响力，更因为他的知名度、品质、性格与妙可兰多的品牌理念完美契合。王一博的商业价值之所以能够六年来稳居前列，这背后是市场的选择，是品牌的选择，更是他自身魅力和实力的体现。王一博的代言也将为妙可兰多带来更多的创新和可能性。作为一个多才多艺的艺人，王一博总是能给人们带来惊喜。他的代言不仅仅是简单的站台，更是一场创意的碰撞和融合。我们可以期待王一博和妙可兰多的合作，将会带来更多有趣好玩的营销活动，让消费者在享受美味的同时，也能享受到更多的乐趣。